大家好，今天要来开箱惠而浦的洗衣机跟烘衣机，昨天装好了，然后我订了一个铁架，要放在它后面，所以今天是要来开箱铁架。然后我特别找小帮手来，因为这个难度有点高。来，我带大家看一下，这个小阳台的宽度是100公分，然后那个铁架好像90公分还95公分，主要是后面有一堆管线啊，所以感觉有点难装。试试看，装不起来就算了。洗衣机的那个工人来装的时候，他也是说啊，你要装在这里哦。他说是不建议的、啊，可是我架子都定了，还是试试看呐。因为那后面的空间其实也没有用嘛，所以你不放个架子，我觉得很可惜啊。寸土寸金，每个空间都要完整的利用，就放一些不常用的东西嘛。常用的就放家里，不常用的就放外面来。好，现在就来开箱。size 我再看一次，90乘45啦。90，然后深度45，所以90啊。刚刚那个宽是100，所以有10公分，应该是可以。精准测量过，我没算到的就是洗衣机后面超多管子的，热水管、冷水管、排水管、排气管一堆。这个多少钱？2、3千块，忘记了。台湾做的 MIT， 我之前有装过一个、这就那个铁力士架，之前装一个在房间很大这个是比较小的。组装不难啊，装在那里难。洗衣机已经上去了，所以没办法在外面煮好再摆过去，因为这个比较晚一天到，刚好差1天，所以今天只能在那个后面装。哎呦，怎么样？我想买那个镀铬的银色的，可是它那个好像缺货因为我本来想说看来不来得及在洗衣机到之前先送来，所以我就赶快先订了黑色的，结果2头空。这我有装过啊，应该是很简单。先装这个角，没什么难度。观众想看一下邻居的鞋子，你拿起来闻一下。那边好像是小姐的。这种东西不是 Costco 也有卖啊 ？Costco size 不合适。Costco 卖的比较大，我有去看 Costco 它卖的看起来蛮稳固的，可是 size 很大。Costco 那个一定没办法在里面装。这个放上去又可以再多买好多东西来囤。上面有这个塞子塞住，好，这样一支完成。我知道了，这个螺丝头不应该是在这。我靠，打不下来了，刚转太紧了，转不下来。不行，找个工具。GG 了，这个角度不行拍哦，整理好再拍。我用这个增加一下摩擦力。新竹马盖先。完了。我拿了这支工具，因为这个拔不下来。目前还没遇到这支工具拔不下来的东西啊，这个很大力。但是它这个要调整。松了。这支太强了吧？刚是这个双头螺丝卡在这里。我连高度都刚刚好，买最高的，240公分，顶天的，争取最大储存空间。赞。要不要再买一组放那个楼梯间？楼梯间不行啊，放楼梯间，阿北冷不冷了哦？现在已经可能看我很不爽了。楼梯间都放就要来按我电铃了，少年诶，你敢袂受寒？那天我买那个洗衣机，本来想录了，结果后来他们2个人来之后，我这边一直帮忙递工具，超忙的，所以我本来他们2个来没办法，他们搞定，你看就好。不是，那空间太小，他们2个进去都出不来，要有一个人一直从外面帮他送东西。我本来想说问他能不能拍，结果后来我连问都懒得问了，因为手忙脚乱，所以就跟这个架子一起
一起开箱啊。我买那个洗衣机就是惠而浦滚筒嘛，下面是滚筒洗衣机，然后上面是烘衣机。然后我买那个天然气烘衣机，感觉天然气的火可以烧很旺，应该是可以烘蛮快的。一直想试试看。所以他有说要烘多久吗？那好像都可以设定的。所以那就是看经验，说你觉得这一批衣服要用多久？它好像有自动侦测，有自动侦测的选项，然后它有一些什么，你是什么衣物啊，什么细致啊，什么大物件，然后毛巾什么的，它就会有一个预测的那对应的时间，温度也可以调，它可以调完全冷风啊，就是完全不加热。可是不加热要怎么？感觉要烘超级久哎。不加热的东西可能是那种丝巾啊，所以那种可能也不需要烘很久。然后它的洗衣机蛮酷的哦，它洗衣机可以接冷热水管都可以接，然后你看你要不要接热水管，你不接热水管的话，它就用电去加热，用热水洗嘛。如果你有加热水管，它就直接热水器的热水打进去，这样就比较省电。所以你这边呢？因为我那边有热水机，所以我就是有接热水管。所以洗衣服会用热水洗？其实应该蛮多工业都是用热水在洗。热水可以洗得很干净，但用冷水洗当然也不是不行啊。感觉是那种如果毛巾就用热水洗，应该就会超干净的。这个不止难装哦，也很难拍哦。这个进出，我觉得可能连那个上衣都要脱掉比较好操作哦。跟我最近玩的 Minecraft 有点像哦。Minecraft 都一直在走这种地道。好，我进矿坑了。它的排气管超高的，我必须先把它举起来才能穿过去。看出来我在干嘛吗？要拍出去看。因为难度是中间有一根管子，所以我按那个架子又只能从上或从下，所以变成说这根管子以下的要从下面装，管子以上的要等一下从上面装。我觉得应该是这样。来量一下这个啊，如果后面空间不够，我们就要推一下洗衣机。我先拉出来一点，反正等下再推进去就好了。我靠，超重！哦，这好像很难拉。就是要一边拉一边推。你帮我 check 上面的空间正不正常？啊？你说什么？上面的？有没有什么异样啊？上面一切正常，只是我看他没在动啊。要动一点了啊！对，刚刚那个声音。我靠！哦，好，就熟能生巧而已啊，没什么难度。1 hour later， 开始了啊！给你进去自拍一下。可是我这边太近了，拍不了。啊，好，就这样好了。刚刚发现真的太难装了，所以助理帮我一起把这个洗衣机先推出去，让我可以站进来，下面勉强有一个空间。OK， 大丈夫です。装，哦，还好有头可以顶。OK， 所以剩里面那两个是？对。开始动。看，这个可能不好剪哦，你这已经90度了。不好剪是。好，这个进。再来。我们这个架子5层已经装好，装到快死了。现在再调整水平，让它上面看起来平一点。还可以啊，这个架子的质感，我觉得应该说做工还不错，只是空间真的很挤而已。我直接让它往那个墙壁的地方靠，这样感觉之后比较稳。OK， 这样感觉可以。好，然后把这个推出去。要不要给你拿进去拍一下？好，里面看起来是这样。空间非常狭小，但是这个架子装上去就多5层。刚助理算说这样多1坪啊，1坪30万的话，这样我们今天装这个赚了30万。大家好，我们架子已经装好了，洗衣机也物归原位了，架子在后面看得到吗？架子装好了，啊，排气管也排好了，直接往隔壁排了。看一下，
隔壁没住人，排气管往他家排，每分土地都完整的利用到了。洗衣机底下装了一个这个架子，这个我在竹北的工厂定做的，6600块，全体304不锈钢，漂亮，6600块，但是有点贵。那边边还有帮你做这个保护护栏，护栏加500。它脚是可以调整的，那整个都定做了，就是你要多高都可以。那我是定很低啦，就定刚好一个手可以伸得下去。想要扫下面的话还可以，然后排水管可以从下面通。来介绍水路，水路就从这边看好。这边一台这个洗衣机跟上面烘衣机，这有一台天然气的热水器。那洗衣机的部分，它是可以有热水洗的功能，所以假设你只有接冷水的话，它是可以只接冷水，但就变成你冷水进去的时候，它用电帮你加热，然后洗，所以就会比较耗电，电费比较高。那如果你是有接热水管的话，像我这样，这个天然气热水器出来，多接一个这个水龙头，换这个欧美 size 的龙头，接着进去洗衣机的话，就变成说你有接热水，那洗衣机就不用帮你烧水，所以洗衣机就会比较省电。你用热水洗的话，因为你加热同样量的水，用电跟用天然气是天然气比较省嘛，所以可以接天然气的话就接天然气会比较省钱。那烘衣机的部分，这台是那个瓦斯烘衣机，就是也是天然气烘衣机的意思啊，所以它这个是天然气，烧天然气。你如果家里是瓦斯桶的话，是可以换那个头。好像原厂都可以改装，你刚才说你要换天然装瓦斯桶的，他就帮你把它头改一下就可以了。那我这个就是因为我们这有天然气，所以是直接装天然气。然后天然气的话，就是这边那个店家会帮你装一个天然气的3通，然后一个安全开关送到后面去，然后它加热就是烧天然气，这种会烘的比较快，而且也比较省钱，因为就是天然气比较便宜。然后这个怪怪的啦，讲一下好了啦。那个老板在装的时候说，你这天然气管线怎么是用塑胶的？他说这个久了会脆化。他说脆化你没碰到都没事，一碰到就破掉了。我说我也不知道，本来就这样子了。好，粉丝知道可以讲一下这个安全吗？而且它不是只有这段是塑胶啊，它好像埋在这个里面也是塑胶，不知道很怪 ，PVC 啊，不知道。好，然后这个水龙头。现在这样子看好像有点呆呆的，白痴好像会撞到，所以这个我应该会再把它用短一点，把它改到这里来，这样水龙头在这里舒服。刚忘记讲哦，你看哦，这个门，因为在国外他们不会这样子堆叠，他们会2台放，所以会可能直接这样开吧，一左开一右开。但是如果你台湾要堆叠的话，它这个是可以改开的方向，所以你看我的上面的这个烘衣机是。跟洗衣机是2个同样方向，但是有个重点哦，重点就是可以改方向的是烘衣机的方向，所以烘衣机原本是右开，它现在改左开，因为洗衣机是不能改方向的，洗衣机它有门有防水还是什么的，所以你如果是堆叠的，就变成说你堆叠的，然后想要两边是开同个方向，你就只能左开。烘衣机有送一个这个架子，这个是烘鞋架，我也是这次才知道有这个东西。它可以这样放，这有2个洞吧，塞起来，有没有？这样，它就变成说你内筒在转的时候，好重，它这个上面不会转到，所以你如果要烘鞋子，就放在这上面，然后你就开，它就会一直转一转，然后鞋子不会撞到。好，洗衣机就长这样。OK， 差不多了吧？还有缺什么吗？应该没缺了。那这集就到这边，大家下次再见，拜拜。